Hi， 我是 Care。 如果有下世的话，我最不想过年初一、年初二同埋年初三。点解啊？因为真的很闷。我见初一就烦，最怕出街吃饭，到处三公令人不想拣，到了初三中饭，快到翻工时间，钱又散尽，只能继续挨啊！门头的新年，点解冇气氛？亲戚都冇心拜年。屋企太过闷，只想出去兜一圈。难接的士，而我的新年都想过去 trip， 可惜不够钱，滞留在公园，怎能接受？这场假期完了，失落难过的年少。微笑。